前对于这个机会，就是所谓的 G20 这个机会，日本想要好好的把握。那当然美国总统拜登也很希望借由这个机会能够跟大陆领导人习近平有一场会晤，习拜会。可是呢，当我们看到华府有智库有分析的专家说，现在呢是说两国应该会很乐意的参与，中美两国真的是这样吗？可是路透社这边却有一个报道还说，印度跟中国知情人士有透露习近平可能会缺席在印度的 G20 峰会耶。真的习近平会不去 G20 吗？我觉得可能性是存在的，因为现在很明显的东盟的这个峰会是由李强去出席，是那顺道就从东盟峰会结束以后再到印度去，可能性是存在。原因很简单，就是上次开会的时候啊，印度总理不是半途跟这个习近平有一个场外的很短的一个会谈，那印度总理莫迪就跟习近平谈到说，这个中印的关系啊，边界界定中印的关系，就中印的关系处理不好，边界的问题处理不好，中印的关系走不下去。那习近平跟他回答就是说，两国关系不能这样看，边界是重要的问题，但只是之一。那这两个关系就不一样。结果呢，之后印度就找了一个他的前任的外交官放出讯息来，说如果印度没有得到满意的答案，那在这个印度，因为这次集团也是他主办的，那给接待习近平的规格那可能就会有变化，那这是威胁。你一个主办国想要利用主办权，那等于是你想羞辱对方的，或者是说那我们对你接待规格可能会冷淡咯，或是怎么样怎么样，那你想那这个尊严是不能够受到伤害的。我觉得印度这种语带威胁，虽然找前任的外交官而且是高阶的，各位你想这难道不是就是间接的放出讯息，威胁中国大陆说你如果不让步的话，我就要怎么对付你，怎么羞辱你。那这样的话就当然就会传出说习近平可能不去了，那这种传出我才会说可能性是存在的。所以大陆领导人习近平就想说反正不去拉倒，是这样吗？来，那杨老师，所以呢一方面你怎么看这个 G20 路透的这一篇报道之外，那现在呢这个东协峰会，那东协峰会呢拜登可能要缺席，这一场峰会，部分人士就批评说这可能会让中美两国在东南亚影响力是此消彼长，那这样子的话拜登，是不是真的对于印尼是所谓的不屑一顾啊？这个东协国家可都是看在眼里呢。老师，我先讲习近平可能不会去G20，这不只是路透社今天下午的报道，他也引述了印度这边以及中国大陆这边，但都不知道名字，那都是相关组织官员的这个说法。是，那我觉得可能性存在，除了刚才赖老师所讲的中印关系之外，中印关系真的不好。那最糟糕的我觉得是印度上一次把上合会就在举办前两个礼拜改为线上会议，一个这么重要的区域会议，而且是让你跟巴基斯坦都同时进来，你第一次主办，去年在哈萨克办得非常成功，那在俄乌战争情况之下，整个中亚南亚中东的国家参与到上合会是很重要的这个场合，对你说变成线上的线上，因为要取悦你接下来去华盛顿向拜登去表态，那你参加这个金砖你也是那边扭扭捏捏到最后才说会来，他来是为什么？他来是为了怕这个新会员太多了，他挡掉一些，是我觉得一定有，那这可能是一个问题了哈。最近这个边境问题啊，地图问题啊，也是一个因素，但我觉得习近平有更大的一个这个视野，那就是金砖现在不一样了。金砖的宣言当中也要求你要这个扩大使用本国币以及新的支付系统，明年这11个国家的财政部长要交这个报告，已经金砖而且提出来说布列顿森林体系里面的世界银行和国际基金组织你要改革，你在这个提款比例，你在提款权，你在整个这些高层人事任命你要改革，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全球南方对西方国家对美国的这个国际金融经济秩序的一种就是要求，那谁是领头羊？当然是中国了。是在这个时候刚结束金砖，而且这个气势刚起来，
你就到 G20 去。那是不是这个大家说，哎，那你来报告一下。各位你要知道 G20 是什么，不要误会，那是美国 G1 撑不下去了，所以他搞个 G7 70年代。然后呢到2000年初的时候呢撑不下去了，他搞个 G20。而这个集团里面2/3是美国的好朋友跟盟邦，中间还加一个欧盟哦，是，对不对？是，所以这个集团体根本就是跟欧盟跟这个 G7 一样，是去支撑支持美国秩序的一个分担责任的场合。那结果他从来没什么议程呢，印度要把它搞砸了，是？对，所以呢，我觉得和平这个习近平何必去？我现在已经是代表全球南方要做全球治理秩序的改变的启动了，那距离这么近的情况，我何必到那个地点去？我明年把我的峰会提出来之后，我们到集团体再好好谈，也许集团体根本就不重要哦。那当然还有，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小，另外两个小因素，中美的关系哦，我们就把它放在11月的 APEC 好了，不要在这个 G7 里面就集团体去见面。还有一个因素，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那日本呢？那岸田文雄，你不要想在这个场合里面跟我见面，你先把你那个核污水给停止排放。对，所以就算是有 G20 有 ASEAN 峰会又怎么样？这个要跟大陆的这个高层，不要说是李强总理或者是领导人习近平哦，不知道他到底会不会真的最后不去了哦。但是呢，这个其实在岸田文雄会不会真的是想得太美好了一些哈？但是这个蔡委员，那刚才才谈到那 G20，欸，如果真的不去的话，这拜登啊ASEAN 峰会大陆领导人习近不去，拜登也就不去了。好了，然后呢 G20 本来拜登想说去，欸，有一个习拜会的机会不错吧，哦，结果现在传出来说习近平可能不去，然后刚刚我听两位也觉得说不无可能哦。那他会怪印度总理莫迪吗？你把他搞砸了，害我失去了一个习拜会机会。然后另外呢，这重点是不是就是在于，因为习近平其实希望要把10月份的一带一路的峰会办好，这才是重点呢？对，习近平当然会把很多的重要峰会给办好啊，可是他为什么要去G20啊？因为印度主办的为什么要去啊？因为除了刚才讲的上合会组织，大家不要忘记啊，金砖峰会在开的，印度来了没有？莫迪也没来啊，对不对？去了、所以我是觉得这个一环扣一环啊，现在中印之间的关系，印度觉得他拉了美国了以后怎么样，就开始嚣张起来了，所以你不必去这个集团体去凑一脚嘛，我也不赞成，我也不认为说习近平去集团体凑那一脚有什么意义啊，对啊，你集团体现在提供个舞台，让岸田文雄去宣传他的这个核污染水是科学的， 是处理过的，是像谢长廷讲的辐射有爱有助身体健康的，是这个宣传吗？没有，那倒是不需要的，因为刚才那个永明兄讲的很对，就是因为世界金融海啸的时候，美国需要中国出钱，要俄罗斯出钱，当时俄罗斯有钱啊，要他们要这两个国家出钱帮忙渡过难关啊，干嘛？买美国政府公债啊，美国要撒钱用啊，有啊，中国当时买了不少啊，俄罗斯也买了不少啊，那你现在怎么样？不需要人家了哈，集团你就要搞成美国的围堵中国的俱乐部啊，你就爱去去，不爱去就不要去嘛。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哦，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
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